视频一开始，感谢我头顶这辆 W3.2 S400 Hybrid 的车主，他没有来过我们这边，因为他看到我之前的视频，他的遭遇跟我之前讲的很像。那么他的问题就是 S400 Hybrid， 当他从电要转去 engine 的时候，会有个顿挫感，而且有时要顿2-3下，所以车主驾到有点担心，就用 Sport Mode 走。那么 Sport Mode 它就不会再从 engine 转回去电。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答案来自我手上这里 Starter Motor， 你可以看到。这个 starter 已经松了，好像我们在神庙要摇那个签一样。你看这个 starter， 它这边已经 loose 掉了，这里的牙也钝掉了。它可以讲呢，就像你去打 snooker 的时候啊，你这 M 不准，那个球一直擦边，所以这个 flywheel 的牙也是 loose 掉了。那这个 S400 Hybrid 它的 flywheel 它是2层的，它跟那个宝马的 F15啊、3301啊差不多一样2层的。当它里面有 low grade 出来，就是它已经坏了。那很多人就很奇怪，为什么 starter 坏了，我的车就可以 start？ 大家记住，奔驰的这一款 E300 也好 ，S400 也好，它冷车启动的时候，它是因为 hybrid system 在牙箱中间有一个 rotor 去启动。那么你在走的同时，当你的油门反应比较大一点，引擎要更高的 output 的时候，那个电板收到信号，才会让这个 starter 启动这个 engine， 让它用 engine 来行走。所以当你遇到这样子问题的时候，仪表没有报故障，你用电脑检查也没有故障的，你必须要升起来踩这个 starter 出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 ，starter 换掉。但是注意，如果 flywheel 也是 loose 掉了，建议 flywheel 也一起换掉，不然新的 starter 装上去2下半又给它弄 loose 掉了。所以如果你用这 W3.2 S400 从油转去电的时候有一点顿挫感，请立刻找你的车厂拆这个 starter 出来看一下。假如有漏油的情况，有这个牙顿挫的情况，记得把这个 starter 和这个 flywheel 一起换掉，就能解决这个问题。如果你看这条视频有学到东西，帮我按赞分享出去，评论区留言下一期要看什么车案例，我们拍成视频和大家分享。